武汉大学是中国最早的大学之一，是教育部直属重点综合性大学，是国家985工程和211工程重点建设高校，综合实力雄厚，长期居于中国十大名校之列。校园毗邻东湖，环拥珞江，凭窗远眺，碧波万顷，满目苍翠，被誉为中国最美的大学。武大学子以基础厚、学识博、素质高，享誉国外高校。多年来，留法学生人数居全国高校第一，留美学生人数居全国高校第三。武汉大学 WTO 学院是武汉大学的直属学院之一，隶属于武汉大学社会科学学部，是按照国际国内开放办学的模式和高校管理机制运行的新型学院。前国家外经贸部副部长、中国入世首席谈判代表龙永图先生任学院名誉院长。学院旨在以实现学生的国际就业为目标，学院与多个国家的多所名校建立了联合培养机制，为高中毕业生创造了新的、更好的国际优质教育资源平台。学生因此而拥有更好的学习机会、更大的发展空间、更高的就业层次。学院的教学以严谨著称，学生管理以严格闻名，教学成效异常显著。学院因此获得了国外高校的高度赞赏，吸引了多所世界名校前来我院寻求合作，同时也得到了教育部国际教育与合作司领导的高度肯定。学院自2004年开始，分别与法国里尔第二大学、佩皮尼昂大学、拉罗舍尔大学、鲁昂高等商学院、昂热高等商学院、诺曼底高等商学院、克纳姆大学、新西兰梅西大学、爱尔兰都柏林大学、英国伯明翰大学、纽卡斯尔大学、桑德兰大学、美国旧金山州立大学和澳大利亚迪肯大学等多所名校联合培养多个专业的高素质人才。经2到3年的国内培养，95%以上的学生已顺利进入国外对应大学后续阶段的深造，并在国外高校取得了良好的学习成效和声誉。首届学生已在法国本科毕业，86名毕业生中，84人被法国、美国、英国的大学录取为硕士研究生，2人被世界知名企业录用，每个学生都找到了国际化出路。该消息由香港文汇报、人民日报海外版、欧洲时报和楚天都市报、长江日报等多家媒体相继刊登。学院现有专职和兼职教师190名，其中有来自法国、英国、美国、爱尔兰、新西兰等多个国家的外籍专家和外籍教师68人，位列武汉大学各学院之首。教授及博士生导师54人。通过5年来的教学探索和创新，现已有了很好的教学成效和声誉，向国外各合作大学输送了优秀学生600多人，在读学生规模为1500人。我们的教师认真负责，关心学生，教风严谨，求实创新。我们的学生目标清楚，方向明确，学风优异，学习勤奋。武汉大学 WTO 学院正在以一种全新的科学培养模式，成为武汉大学培养一批批国际精英的特色学院、优秀学院。高考分数并不是我们关心的全部，我们需要的更是具备综合能力和长远眼光的学生。选择 WTO 学院国际班，你的人生一定会更加灿烂、辉煌。